我最初是在一本叫做《大众软件》的杂志上认识到《吸血莱恩》这款游戏的。玩家要在游戏中扮演身手敏捷的性感女吸血鬼莱恩，大杀四方。这款游戏提供了紧张刺激的操作体验、恐怖血腥的场景刻画，以及难得一见的人体某部位专属物理引擎。哎呀，真不知道这游戏是用来玩的还是用来看的。游戏主角莱恩是一个有一半吸血鬼血统的吸血鬼猎手，在游戏中主要和变种人、吸血鬼以及纳粹士兵战斗。这款游戏虽然简陋了些，但是很受好评。其中就有一位叫做乌维鲍尔的也看上了这款游戏，原因要翻拍成电影，拍了三部呢。这位鲍尔先生被许多人冠以地球最烂导演以及玩家最想追杀的导演之一的称号，因为此君特别喜欢把电子游戏改编成电影，最重要的是拍的还特别烂。死在他手上的就有《地牢围攻》《死亡之屋》《孤岛惊魂》《吸血莱恩》等，看来这货特别喜欢拍带有恐怖元素的电影。幸好如此，也就是说我以前爱玩的别的游戏还没有被他糟蹋过，比如《命令与征服》《荣誉勋章》《半条命》《使命召唤》《盟军敢死队》《三国群英传》之类。我甚至怀疑乌维鲍尔知不知道《三国群英传》到底是什么。不过等一下，如果他喜欢翻拍恐怖游戏，不知道他会不会去拍《玩具熊的午夜后宫》真人版电影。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话归正题，我们一起来看看鲍尔先生的《吸血莱恩》系列。第一部《吸血莱恩》电影于2006年上映，虽然本作对女主角的设定并没有太多修改，但是故事背景放在了18世纪而不是二战前夕。莱恩也不是和纳粹战斗，而是和吸血鬼猎手硫磺会联合起来大义灭亲坑他爹吸血鬼卡甘。除了女主角的凶器耐看以外，其他都很平庸，人设略显智障，剧情略显坑爹，演技略显浮夸。唯一值得一看的就是乌多奇尔扮演的这个僧侣，听他说话感觉下一秒他就要变成尤里了。 He discovered a method to defy those elements that destroy vampires. Water, sunlight, and a cross. With it, we can send any message we want. We will constructThis device everywhere. 吸血莱恩2上映于2007年，讲述的是莱恩大战吸血鬼牛仔的故事。逗比反拍的卖萌小红领巾让我想起了美国总统川普。没错，这一切是发生在美国西部的，就和第一部电影一样，和吸血莱恩这游戏剧情实在是没什么交集。我猜就是乌维鲍尔觉得西部牛仔遇上吸血鬼是个很吸引眼球的噱头，所以就这么赶鸭子上架了。也许就是这种想法造就了《暮光之城》系列。另外，有谁想看贝拉斯旺和莱恩在一块吗？接下来就是臭名昭著的《吸血莱恩3第三帝国》这部让人脊背发凉的烂片。值得庆幸的是，至少他们终于搞清楚了莱恩应该和谁战斗。电影一开始，德国人的火车开进了站台，纳粹士兵押送着从车上下来的难民，正打算把他们送往集中营。然而此时突然一对抗德奇侠从天而降，打德国人一个猝不及防。只见其中一位红发女子临危不乱，手执双刃，如一阵黑旋风杀入敌阵。只见手起刀落之间，敌兵毫无招架之力。各位，你道此人是谁？她就是本片女主角吸血莱恩。然而此时还有一个纳粹党卫军军官躲在车厢里，就在莱恩拿着铁棍要插死他的时候，这货发动了让所有性感混血女吸血鬼无法免疫的致命技能，礼貌地向他询问身份。 And who shall I say has the honor of besting me today? Honor?The last thing this is about is honor. 为什么他不一刀杀了敌人军官？也许是他吃过大蒜的口气令莱恩不能近身下手。而另外一个纳粹士兵从背后朝着莱恩举起了枪，结果他这么近的距离还不能一枪爆头。莱恩很快就解决了这两个倒霉蛋。然而之前的纳粹士兵开枪打伤莱恩的时候，鲜血飞溅到了军官的嘴里，接着莱恩就像游戏里一样吸了军官的血，给自己恢复了生命值。外面的游击队也看到了这位素未谋面的杀手纳闷，游击队队长赵富才对他很有兴趣。赵富才觉得这年头如果身边没几个会开挂的队友，你都不好意思称自己是反法西斯阵营的，所以他把莱恩带回了游击队的根据地，请他加入游击队，还给他煮了一锅毛血旺。与此同时，被穿糖葫芦的党卫军军官也变成了吸血鬼，从而原地复活。这让另外一个负责调查的德国下级军官感到很奇怪，于是他对身边一个二货士兵施号发令。 Can I count on you to do as I say and stay clear-headed? I mean, he's sitting there, and by all rights under the sky of God, he should be dead. Sir, focus. Sir! Can I count on you? Sir!
Do you suck dicks? Sir, no, sir! Are you a Peter Pupper? Sir, no, sir! I'll bet you're the kind of guy that would fuck a person in the ass and not even have the goddamn common courtesy to give him a reach around. I'll be watching you. 负责调查的下级军官回去向将军做汇报，与此同时，一辆运输难民的车也开进了营地里。Of course, silly man. Just a moment.没错，穿着纳粹军装还不够，我还得拔出手枪随机射杀难民才能证明我的邪恶身份。吼吼吼吼！还有，为什么德国人说的是英语？他们甚至都懒得模仿德语口音。影片中还有个纳粹医生在实验室里研究快变成吸血鬼的党卫军军官。我不知道这位老爷子上辈子做了什么孽，导致他必须得来演这部电影，从而惩罚自己。不过听着他讲话的语气，我猜他肯定是后悔自己接了这部电影。因此每次上镜之前，只有先把自己喝得七荤八素，才有勇气开始表演。 Which is why you're alive. These creatures. The fascinating caveat, Lieutenant, is that they are very difficult to kill. This will carry my research ahead tenfold. I may have underestimated your value. I'm sure the Commandant will be quite eager to hear what you have to say. You're looking at a free lunch, boys. Come and get it.这个纳粹医生研究了被吸血鬼化的党卫军军官，得出如下结论：一，如果人被吸血鬼咬了，就会变成吸血鬼；二，咬伤党卫军军官的是个类似吸血鬼但不完全是吸血鬼的生物，战斗力和吸血鬼一样强，但是不会被阳光杀死；三，找到袭击党卫军军官的类吸血鬼生物会对纳粹医生的科学研究有更大的帮助。就在吸血鬼军官和纳粹医生等人讨论刚才那些吸血鬼的科学发现是不是瞎扯淡的时候，莱恩此刻在一个类似破坏者里面夜总会的神奇场所，被一个蕾丝女坐着推背按摩。这家店里除了能做按摩，到处都是他的女权主义第六感突然发作，感觉到有个纳粹士兵正在虐待姚姐，于是上去和他讲道理。哈哈，开玩笑的，他直接使出一招九阴白骨爪，就抓爆了纳粹士兵的蛋蛋。但不是所有的姐妹都赞同他的做法。正当莱恩在天上人间按摩馆享受不可名状的香艳十八禁时，有个妖姐来到了党卫军司令部告密，说莱恩就藏在他们那里。吸血鬼上校非常感谢他的情报，于是把他也给咬了。估计这位妖姐做梦也想不到自己当纳粹走狗竟然是这种下场。当吸血鬼上校的牙齿刺穿他的皮肤的时候，他肯定在想 Wow, Nazi vampire sucks. Wait, was that a vampire joke?That was so lame, Clara. Like I haven't heard that a million times. 很快，天上人间按摩馆就被纳粹党卫军查了水表。莱恩突然被几个全副武装的纳粹士兵攻击。抱歉，我说的全副武装指的是这几个二货拿的都是刀。你们是什么毛病？他算是半个吸血鬼，是不会被子弹打死的，用火器就是了。哦，原来拿枪的士兵都站在外面傻等，这可真是完美的战术指挥。变成吸血鬼的党卫军上校还不知怎么的打扮成了山寨西斯大帝，而且还对莱恩咬了他一口表示感谢。 Stop! She must not die! We need her alive! 我不知道这货在担心什么，你没法杀死吸血鬼，除非用的是银弹。扫射过程中，莱恩被子弹打伤，在阳台上留下血迹，结果被纳粹医生收集到了。回到总部后，这个老头去检查变成吸血鬼的姚姐，后者先是勾引医生，接着又伸出獠牙要吸他的血，结果被医生用水干掉，变成了一地的灰。请问这段意义何在？我只能说，不是浪费了观众三分钟的宝贵人生，就是浪费了一个很有故事的配角。选一个吧。莱恩回到反抗军营地，找他们要手榴弹和炸药，阻止德国人的阴谋。赵富才坚决反对，和莱恩意义不明的大吵起来。Listen, I'm the first one to jump into a tempest, but this is different.He's not just a vampire, Rain. Now he's a vampire with an entire German army behind him. Now, despite how you did things in the past, we need to work together. 干嘛要组队啊？那个莱恩一场战斗杀掉的敌军比你们这些废物一年干掉的敌人都多。可能是乌维鲍尔觉得再让莱恩这么开挂下去，其他的反抗军显得没有存在的价值，于是让队伍里的伊甸能手翠花去酒吧里色诱德国兵。他用比裤裆藏雷高明不到哪去的招数，在桌底藏枪，打死了最好色的那货，并挟持了另一个纳粹士兵从他那里逼问情报，而情报就是他破译的德国恩尼格玛密码机加密的电报。是的，赵富才也这么说了。 So she's a code breaker? She's one of the best I've ever seen. She cracked an enigma code, which means nothing unless you follow that sort of thing, but at any given minute, Magda knows the where, the when, and the how.
哎呦，这么厉害呀！这女的只要靠一台看不到正面长什么样的破机器，几张纸条和一根铅笔，就能破译恩尼格玛密码。她还在吸血莱恩里面混个什么劲呢？应该直接去拍模仿游戏。你能想象，如果模仿游戏里面有了这个神奇的女人，卷福还有什么戏可以唱吗 ？Have you decrypted any German messages? A single one? Can you point to anything at all that you've achieved? At any given minute.Ogden knows the where, the when, and the how. Your funding is up, and our patience has expired. 莱恩觉得赵富才是在瞎扯淡，于是独自一人回家了。在回去的路上，有两个和他一样耍着二把刀的怪人从街头窜出。这两个人面色惨白，形容狰狞，神似吸血鬼，但是战斗力和莱恩相比就是个渣。而莱恩砍翻了这两个水货之后，也没有像杀死吸血鬼那样用木锥扎他们的心，就直接离开了。所以到底发生了什么？在电影前面，当莱恩得知党卫军上校变成吸血鬼后焦虑不堪，现在他看到两个吸血鬼杂鱼反而淡定的出奇，就好像他在日常耍小怪一样。不管了，反正就是物业鲍尔觉得剧情太单调了，于是强行刷出两个小怪来调节一下气氛。莱恩于是回到了反抗军的驻地荒山古堡，在那里他做了个奇葩的梦。等一下，为什么反抗军会住在荒山古堡里啊？为什么德国人会不知道反抗军藏在荒山古堡这么明显的目标里面啊？不过莱恩的梦境更加耐人寻味，他发现基地里的战友们都不见了，而真正的大 boss 袭击了他，他就是吸血鬼希特勒。希特勒，任何得知自己要拍《吸血莱恩三：第三帝国》的演员，第一反应都是这样的。与此同时，吸血鬼上校把他的搭档叫了过去，因为此人最擅长追踪敌人。于是，吸血鬼上校咬了他的同事，并且让博士拿出收集到莱恩的血让他闻，从而找到莱恩。这确实算是个办法，不过换作是我，我会选择用警犬来追踪敌人，或者是格列诺伊。果然，这个新纳粹吸血鬼找到了荒山古堡，只有他一个人。是的，剿灭反抗军，他连士兵都懒得带，一个人空手套白狼来了。结果你猜怎么着？这货扎的一逼，除了亮一下自己那美白过的尖牙之外，就是被莱恩按在地上暴打。考虑到像你这样的弱智都能当上军官，我也就不会感到奇怪为什么德国输掉了二战。然而德国人还是抢先一步，他们闯入酒馆逮捕了翠花。反抗军追到了关押翠花的车站仓库，然而他已经。为什么呀？就算他变成了吸血鬼，也没有直接证据证明他投敌了呀，仍然可以边绑着他边向他询问情报。不管了，等莱恩杀死翠花之后，他们仔细搜索了整个车站，但是并没有发现任何敌人。紧接着，纳粹吸血鬼士兵不知从何时何地出现并袭击了他们。首先，纳粹吸血鬼士兵不会用枪，他们只会用管子、刺刀或者徒手打人。其次，赵富才用冲锋枪打碎了窗户玻璃，被阳光照射的吸血鬼士兵就瞬间化成灰烬死掉了。为什么呀？这些吸血鬼士兵到底是什么来头啊？目前为止，整个纳粹德国的吸血鬼制造机就是这位吸血鬼上校，其他纳粹士兵都是被他咬了后变成吸血鬼的。而上校的属性和莱恩一样，他被阳光照射到也颇有任何反应。那么为什么这个性状传到别的吸血鬼身上就要衰减了？然而这些问题很快就没有多大意义了，因为吸血鬼上校带领大军包围并俘虏了他们。但并不是所有的反抗军都被消灭，在这里我们看到德国人拿着地图核对押送战俘的路线。这个士兵刚刚收好地图，就被反抗军的神偷哥撞了一下，然后地图就到了他手上。无论如何，这个站岗的士兵都应该能看见他鬼鬼祟祟地掏出来刚刚偷来的地图看了一眼。不过哎，离他有六七步远，我可懒得去逮捕他，算球吧。另一方面，纳粹医生逮捕了莱恩，用情绪十足的方式倒挂着他提取了血样，并且声称这血要送到柏林给希特勒。不过话说回来，希特勒难道不已经是个嗜血如命且好战的怪物了吗？把他变成希特勒会和以前有什么不同吗？莱恩被扔进囚车里送往柏林，等他醒来后发现不只是他，被俘的赵富才也在囚车里面。车厢里除了他们俩，连个押送犯人的卫兵都没有，这乃天赐良机，他们可以轻松逃走。并没有，他们觉得既然没有卫兵看着，他们可以做更胆大妄为的事情，在囚车上车震来一发。我已经无话可说了。
而更逗的还在后面，残存的反抗军得到了德国人的地图，于是在山路上设伏，打算营救赵福才他们。如果在他们还在打炮的时候，反抗军就引爆炸药伏击运输车队，那可就尴尬了呀。混战中，赵福才和莱恩逃出囚车，吸血鬼上校见情况不妙，就把希特勒那份血自己喝了下去。吸血鬼上校喝了莱恩的血，貌似战斗力增加了不少，眼看一场教科书般的 BOSS 战开始了。但是他到底有多强悍呢？坑爹呢，这货哪里变强了？他被推倒在地上动弹不得，最后被大石块爆了头，死得跟普通小兵一样，眼皮都不眨一下。说好的 BOSS 战呢？如果我一定要说，就连名侦探柯南里面德修拉别墅杀人事件里面的反派之死都能完爆这部电影好几条街，你就知道问题有多严重了。电影最后使莱恩和战友们乘坐卡车返回德军总部，并且说了一句我认为最适合送给乌维鲍尔的话。Guten Tag, motherfuckers。然后电影就结束了，才1小时9分钟，这电影都不到90分钟，看来他们真的是没什么可拍的了。没得可拍了，关于纳粹吸血鬼游戏的电影居然拍不动了。终于我知道为什么很多人说乌维鲍尔是史上最烂电影导演了。虽然我估计这么评价的人肯定没看过国内一些烂片，或者印度烂片，或者澳大利亚烂片，但是我能理解他们为什么这么认为。一部改编自游戏的电影完全无视和游戏本身的联系，胡删乱改，东拼西凑，剧本空洞，演技乏味，情节毫无连贯性，一到敷衍不下去的时候就拼命卖肉和喷血浆来转移矛盾，试图平息观众内心的愤怒，而根本不知道在剧本、演技和剪辑上多下功夫。而且最让我不能忍的是，一部吸血鬼电影为什么没有大蒜？为什么你不让大蒜出现在你的电影里？编剧梅西尔·纳霍夫先生，你和大蒜有什么仇？难道大蒜噎死了你养的猫吗？还是它毒死了你家的狗？你说呀。总之我讨厌这部电影的绝大多数内容，而且我也终于可以宣布第三帝国狂想曲系列暂时告一段落。是的，因为和烂片斗争之路远未终止，在荆棘丛生的远征之路上还有更多考验等待着我。不过在新的征程开始之前，我认为练练拳击是个不错的选择。